音玲珑鸭。透过练歌，熟悉23个台语罗马尼拼音基本字母，笑嗨嗨台语发音玲珑鸭是上介适合初学者的教材，合听讲读写顺序。笑嗨嗨台语发音玲珑鸭。下晡茶，逐工乐听讲台语，欢喜平安，咕咕咕，Go！阿公我上爱做运动。偏江腔，阿公我上爱做运动。阿公，红茶，鸭想。阿公爱啉红茶配鸭想。声调动物园。第5条亲像一顶帽啊！狗，点起听问题，听到的物件伫倒位？点头婆啊！阿公爱啉红茶配鸭想。阿公爱啉红茶配鸭想。二条，逐工乐听讲台语，欢喜平安，咕咕咕，Go！说明书真重要，爱会记看哦。先买点特别的人，会使直接用；若是本来就有点特别的人，爱会记去掠运动哦。紧来买哦！